大家好，我是知晓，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刺客教条4的黑棋。上一集我们就很夸张的去潜入了创意总监的办公室。今天居然出不去，待会下我从这回去吧。为什么门不开？啊，要等那个人离开。As gullible as ever. Now hurry down to the lobby before I remotely detonate your earpiece. 我先骇客。又是这种的。有点像以前小时候的那种什么什么动物过马路的游戏啊。我那时候还是一整个超不会玩。这还有撞到啊！终于，这个是爱德华哎，应该是吧？第三章。他在老橡木棍一家位于布里斯托与海瑟顿中间的酒馆，一个我经常出入的地方。有的时候，当我的父母在夏季忙着捡取羊毛时，我就会花更多时间进城，有的时候甚至一天进城好几次。我承认，我第一时间没有注意到它是一件奇怪的事。因为我对于自己可以迅速注意到身边出现的漂亮女人这件事颇为自豪。橡木棍向来不是一个你会期待能够看到什么漂亮女人的地方。一个女人，没错，一个标准的女人。但这个女孩不像传统的漂亮女人，她很年轻，大概跟我差不多，穿着亚麻头巾与罩衫，看起来就像是个女佣。但让我注意到的并非她的穿着，而是她洪亮的声音。这跟她的外表形成一种强烈的对比。她跟三个男人坐在一起，这三个人都比她老，但我马上认出他们来：汤姆·科布雷，还有他的兄弟赛斯。最后一个是朱利安什么的，我忘了他姓什么，但他跟两兄弟在同个地方工作。我在与三个人闹翻以前还算跟他们有点交情，不过他们看不起我，因为他们觉得我看不起他们，而我们就是这样彼此看不顺眼。他们坐在这个女孩的面前，不怀好意的眼神已经透露出那邪恶的目的。即使他们在敲着桌子鼓励女孩大口大口灌酒时，脸上都挂着微笑。不，她不像平常会去酒馆玩乐的那些女人，她似乎下定决心要成为那些女人的一份子。那酒壶快跟她的人一样大了。当他抹着嘴巴把空酒壶丢到桌上时，那些男人不断地欢呼，喊着要他继续喝下去。
而他其实已经连坐在凳子上都摇摇晃晃了。这些男人不敢相信自己这么好运，可以在这个酒馆遇到这么漂亮的女人。我看着他们让这个女孩继续喝下去，每当她喝完一瓶，她就引起更多骚动。跟之前一样，她在喝完酒后会抹一抹嘴角，但那每次身体摇摇晃晃的程度都比之前更严重。而男人们则互看一眼，似乎在说时候到了。汤姆跟朱莉安站起来，开始用他们的话术告诉女孩护送她回家。因为你已经喝太多了，亲爱的，让我们送你回家好吗？送你上床。赛斯嬉笑着，他以为自己只是小小声地说，但其实整个酒馆都听到他在说什么。让我们把你送上床。我看了眼酒保，他只是垂下了眼睛，然后用围裙醒了醒鼻子。我看向另外一个坐在吧台旁的顾客，他只是自顾自地转了头看别的地方。该死，或许我是找只猫来帮忙都比你们好。但最后我只能对着我的酒杯叹气，从凳子上起身追了过去。从阴暗的小酒馆中走到阳光下，令我不得不眨眨眼睛。我的马车正在艳阳下融化，而旁边的马车应该就是科布雷兄弟的车。道路的另一边有一间房子，但房子前面没有任何人，路上就只有我们。我、科布莱兄弟、朱莉安，当然还有那个女孩人。嘿，汤姆·科布莱，我说，看看这个美丽的午后，为何你跟你喝醉的朋友们旁边会带着一个完全没有抵抗力的年轻女孩人？她看起来比你们更醉。汤姆·科布莱把扶着女孩的手放下，让女孩的手无力地垂下。接着他转向我这边，用手指指着我，你给我滚远一点，爱德华肯威。你这个没用的东西，你跟我们一样是酒鬼，你也不是什么好人，我不需要跟你多说什么。赛斯跟朱莉安也朝我这边看来，女孩仍呆站着，她搞不好分不清楚现在是白天还是黑夜，即使他的身体仍然醒着。这样，我微笑着，即使我不是什么好人，我也不需要靠着灌酒哄骗一个女孩子上床，更不用说还要我朋友帮忙。汤姆·科布雷的脸涨红了。什么？你这个小兔崽子！我只是要把他抬到我的车上，然后送他回家而已。我相信你把他抬到你的车上后，你就会送他回家，但我很好奇在送他回家这段路上你会不会做些什么。你想知道是吗？或许几根断掉的肋骨加上一个歪七扭八的鼻子可以让你学到不要多管闲事。我眯起了眼睛看着旁边的道路，树上正在闪着金色与绿色的光芒，远处好像有几个骑在马上的人，但炙热的艳阳让我看不太清楚他的样子。我往前踏一步，幽默或亲切的口吻已经从我的话语中消失了。我完全是自愿这么做的。我感觉到我接下来说的话都会包着钢铁般的决心。现在你最好离这个女孩远一点，汤姆·科布雷。不然我没有办法保证接下来我接下来会干什么。三个人面面相觑，不过某个程度上他们有照我说的话做。他们把女孩放了下来，女孩缓缓地坐在地上，本能地用一只手撑住不让自己倒下，然后用睡眼惺忪的模样看着我们。显然她并不知道我们正在谈论她的事。我看着他们，科布雷他们盘算着，
想想我有没有一打三的经验。嗯，当然没有，因为如果你同时跟三个人打架，你也会单方面被痛揍，挥不了几拳。拜托爱德华肯威，我对自己说着。没错，一个人打不过三个人，但那是汤姆·科布雷啊，他只是个没有软蛋的家伙，而且几乎跟我爸一样老了。另一个是他的乖儿子塞斯·科布雷，如果这个家伙愿意帮他的老爸灌醉一个年轻女孩，那你可以想象这个家伙是什么样的人了。他一定是个蛆虫，一个不入流的家伙，面对打架大概只会尿着裤子逃跑，而不是挺身作战。别忘了他们都喝醉了。虽然我也喝醉了，加上他们还有一个什么朱利安的家伙，但目前的情况看来，我也只能靠自己了。不过我有另一个主意，就是远处的那个骑士，如果我能在他过来前把三个人拖住，那或许我能争取到救援的机会。毕竟如果那个骑士是好人，他应该会停下来帮助我。汤姆·科布雷，我说着，你有人数上的优势，我想谁都看得出来。但你知道，如果我眼睁睁看着你把这个年轻女孩绑走，我可无颜回家面对我的老母亲啊。我朝着另外一边撇。那个骑士越来越靠近，快点过来，我想着，别在那闲晃了。所以我继续说，即使你会把我打趴在路边，然后继续带着小姑娘扬长而去，我还是得尽我一切的努力，至少不要让你这么容易达成。或许我可以让你的眼睛带一个黑轮离开，让你受一点教训。汤姆·科布雷醉了一口，接着用他干瘪细长的眼睛看着我。你是打算整天站在那里讲你要做什么，还是打算付诸行动？爱德华·肯威，时间是不等人的。他邪恶地笑笑，你这种人我可看多了。是，没错，你花越多时间站在那里，那个女孩就越有可能清醒点，不是吗？我直截了当地告诉你，我已经厌倦这些谈话了，肯威。他转向朱利安，或许我们该让小子上一堂课了。或在我们开始前，肯威老大，你大概连擦你妈的鞋子都不够格，你知道吗？我承认这句话有伤到我，被一个像汤姆·科布雷这样多嘴狗教训真让人难受。如果我的罪恶感是一道还在流血的伤口，那他现在就像用拇指插进我的伤口中，让我更为疼痛。但这也反而坚定了我的决心。朱利安挺起胸膛鬼吼一声，然后朝我走过来。他在距离我两步之遥的时候，举起拳头朝肩膀上下晃动。我不知道朱利安曾经在酒馆上面跟谁打过架，但他面对的敌人肯定比我还没有经验，因为我已经注意到朱利安是个左撇子，而且他的动作与意图再明显不过。脚上扬起了沙尘，我轻易地躲过了他的攻击，并给了他犀利的一记上勾拳。他因为下颚骨的疼痛而疯狂大叫。如果我只是单挑朱利安的话，应该早就赢了，但汤姆·科布雷早就已经跟着上了。他从我来不及反应的死角攻击我，一记吃在太阳穴的拳头打得我头晕脑胀。我对于这记攻击有点吃惊，不像我之前那样，我的拳头开始半灰，希望能打中他几拳，至少得先打倒其中一个人，才能稍微扳回劣势。但汤姆·科布雷迅速地退开，让我拳头不断落空，而朱莉安在受到我的攻击后很快恢复，并用惊人的速度再次冲到我的身边。他挥出了右拳击中我的脸颊，让我几乎失去平衡。
我的帽子掉了，头发跑进眼睛，我也乱了阵脚。猜猜接下来是谁用他的弹脚踹了我一记？当然是赛斯科布雷那个王八蛋。他还同时为他的父亲与朱莉安呐喊助威，这小混蛋很幸运，他的脚踢中了我的腹部，让我持续失去平衡，最后只能倒下。伊瓜踢中的时候摔倒是很危险，是最危险的，一旦你倒下就什么都晚了。在他们不断用脚狂踢我的当下，我看到远方的骑士越来越接近，他应该是我唯一的救星，是我能继续活下去的唯一希望。但我看到的状况让我心里一沉，骑着马的并不是什么商人，并不是会从马上赶下来马上下来然后赶快来去帮助我的人，甚至不是男人，不，那个其实是个女人，她跨坐在马上，而不像一般女人用横坐的马鞍，但她的装扮仍然像个淑女。她戴着一顶帽子，穿着亮色系的衣服，在科布雷他们如雨点般的脚踢落下，让我看不到，让我什么都看不到之前，我注意到最后一件事，这女的很漂亮，但看来这个美人没有打算救我。嘿，我听到声音，你们三个现在马上住手。他们转身朝着他，并把帽子脱掉，并且排排站挡在倒在地上咳嗽的我，挡住倒在地上咳嗽的我，这是怎么回事？他想知道状况。从声音听起来，我肯定他很年轻，虽然出身应该不算高贵，但算有教养。不过也太有教养了吧？为什么女孩子家会一个人出来骑马？我们在教这个年轻人一点礼貌。喘不过气的汤姆·科布雷回应：“毕竟把我踢个半死，也是一件累人的事情。就算是这样，也不用三个打一个吧，不是吗？”他回应：“我现在可以看见他的模样了。”当他怒视着科布雷说话的时候，我发现他比我之前认为的还要漂亮，而他们现在则完全沉默不语。更重要的是，你们打算对这个年轻女孩做什么？她指向仍然醉醺醺茫然倒在地上的女孩儿。哦，女士，这女孩是我们的朋友，她喝多了。这个女士沉下了脸，她看起来就不像是你们的朋友，她明明就是我们家的女佣。如果我在我的母亲还没有发现前不赶快把她送回家，那她就会变成失业的女佣了。她看着眼前这三名男子，我认得你们，而且我想我知道这里是怎么回事。现在你们最好在我马想到下一步动作之前，赶快离开这个年轻人远一点，赶快离这个年轻人远一点，然后鸟兽散去做自己的事。举了功后，科布雷一伙人很快地上车跑掉了。于是同时，那位女士跪下来跟我说话：我的名字是卡洛琳·史考特，我的家人住在布里斯托霍金斯路上，让我带你回去治疗你受的伤。不用了，女士，我奋力起身，试图挤出一个微笑。她起身，我了解，那我刚刚是不是猜对这里的情况？我把帽子捡起来，并略微刷掉上面的灰尘，不过帽子看起来更旧了。你说的没错，女士，那我欠你一个道谢，等罗斯醒酒后也该向你道谢。她是个任性的女孩，也不是个顺从的员工，但尽管如此，我还是不希望看到他为自己的冲动而吃到苦头。我暗自把他当成天使，我扶着他上了马。卡洛琳把罗斯缠缚在马上，
让它躺在马的脖子上。我突然有个想法，我能再见到你吗，女士？等我看起来好一点之后，我想要感谢你的帮助，可以吗？他给我了一个遗憾的表情，恐怕我的父亲不会允许。他说着，接着挥了挥缰绳离开。那晚，我坐在小屋的茅草屋顶上，看着夕阳逐渐零落下。通常这时候，我只会想着逃避未来的可能性，或是我人生可能会因为什么事情摔上一大跤。但当晚，我只想着卡洛琳，坐在霍金斯路上的卡洛琳·史考特。这爱德华肯会以前打架不怎么强烈，现在比较厉害。然而，这就是他和卡洛琳见面的过程。记得他最前面好像写了什么三吧，不知道会不会之后有一二。Don't even think about ratting me out. My tracks are covered. Yours ain't. 好啦，我知道啦，我没有办法背叛你嘛。Like the allongé? I practiced. I think you pulled it a little too long. Oh, come on! It's not encrypted code, for God's sakes. It's just a bloody coffee. Oh, hooray! It's our old friend. Hey there! I just got a call about picking up another transfer. Oh? You said you were here to see me. Yes, that is one of the perks. Let's see it. A conference in Chicago. Very nice. Thanks for this.We'll be in touch. Ciao, Rebecca. Text me. Stuff it, Hastings. Oh, je sais pas, le gars était vraiment grand avec des cheveux longs et... Well done, friend. Very well done. Apologies for my temper tantrum there. You are with the good guys, I promise. We'll keep you safe. Trust me. Go on back to work. We'll be in touch. 结果我还是什么资讯也没有拿到。我只能来多骇客一点东西了。似乎不像之前一样可以看到些什么呀。好吧，最起码我骇客了。这里有个便利贴。便条指示一，记住，我们持续不懈的驱动这个世界，已经造成了许多灾难，包括核子弹、机改的食品、有毒的空气、海洋污染等等。你自己就可以在网络上看到这些东西，但这些事情在最后也是有秘密目的存在的。不过我觉得这个便条纸好像看过了。What happened? 难道它被重复吗 ？Security was at my desk.那里应该是确定没有了，我去门口看看还有没有可以进的门。
我记得那里也有两扇。God, did I make a mistake last week? 哎呀，这是厕所。Looking around the servers, I found a symbol. 不行，那两扇都是红的。就回到楼上吧，楼上应该还有一些电脑可以害吧。开了权限二之后的，这太难了啦。全部都是小格的耶。哦，过来了。照片，这是一楼那个柜台吧？他应该是肖恩，他是 Desmond。雷贝卡 ，Desmond 爸爸。他们一起合照，看起来是在露西死掉之后。哦，小猫，好可爱哦！再来一台。好像比上一个还要好一点。
You're out getting some food. Me? Well, I'm supposed to be getting ready to break into some offices in the financial district. Feels just like prepping for one of your old training drills, actually. 10 years go by, and then you show up, and it's like I was never gone, and we're right back to the ball busting and the conspiracies and the paranoia. Only this time, I believe you. I believe every word. You know, I don't even think you know the half of it. I don't think you know how much I've seen, how much I've learned in just a few weeks. Everything, really. I feel like I've lived 1,000 years, or 10,000, maybe. It's impossible to explain. But when you see that much of the world through the eyes of so many, you can't help but be sad. And to see all these incredible, intelligent people fight the same battles, make the same mistakes over and over again. Because culture and knowledge and history, these things, they aren't passed on through our genes. Every kid on Earth needs to relearn the basics. How to live, how to survive, how to stand up for what's right. So much is lost in the transfer. So much is added every generation. It's a shame. And over and over, everything must be learned again. I met Clay, Dad. Clay Gesmeric, in the Animus. I knew him by his Abstergo handle, Subject 16. My predecessor. And he showed me things. He passed them to me just before he died. Or got deleted or whatever. Everything he'd learned, everything he'd seen. God, how do I talk about this? So, guess you trained him. After I left, he really looked up to you, and now that I've seen through his eyes, I think I understand why. I'm glad you had him around, even if I wasn't there. The things he showed me. Unbelievable things. And I never... Shit. All right, I'll... Back in a second. 我们这期episode先到这里 谢谢大家的收看 我们下一集再见 拜拜 In much of his footage, we see a man gleefully flouting some of his culture's most entrenched taboos with an arrogance that borders on messianic. Altair, no! This is...